那声带其实不长大概2公分左右啊。然后你们猜猜看，物理学过吧？男生的是短一点还是女生的短一点？跟它振动，然后频率，然后高低有关系。你有发现，偶尔在一些场合或者是在厕所，你光听咳嗽声，你都知道是男生还是女生，当然是小孩。你有发现？我只是说而已啦。你如果在女生厕所听到男生咳嗽声，你会吓死了。如果是你要怎么办？就是夺门而出。所以会不会有人厕所要等那么久，很烦的，然后按一下，开始有男生咳嗽，然后大家就跑掉，可以去上厕所，对不对？应该不会有人这么神经病嘛，对。之前SARS流行的时候就有人这样啊，当你觉得捷运这样太挤的时候，你有一招非常有用，就是开始咳嗽。对不起，其实我散开这样。好了，也不是把你们教坏了，所以我们马上再往下看。那往下看的话，其实我们刚刚就跟大家讲到这个声带其实，我刚给你一个小小的作业，还是你都知道答案，就是男生女生声带谁长谁短啊？是不是？后来我把重点讲到什么咳嗽都听得出来男生女生，对不对？就讲偏了。